酷派克 CP 模块风扇 Plus 风力够强，续航够长，容量不虚，输出干净，独有的 Power Pin 磁吸模块化玩法也很有辨识度。各位大家好啊，酷派克这次又来新玩意儿了，就是它的 CP 风扇 Plus 移动电源版。它把高速无刷风扇、1万毫安电池、快充输入和输出、磁吸扩展接口全部塞进了一个机身里面。表面看是夏天降温小工具，背后其实更像是酷派克生态里面的一个新终端。这期测试片我们先不拆，先从实际体验下手，看它的风力够不够，噪音控制如何，续航如何，还有作为充电宝使用能不能跑出该有的快充表现等等。我们就是要看它到底是一个实用的电能设备，还是只把小风扇做复杂了。我们先来看它的包装和外观啊，包装盒依旧是酷派克比较简洁的风格，主视觉直接放出产品本体，旁边写着各种特色的参数。打开包装，里面主要包括 CP 风扇模块、移动电源模块、挂绳，还有说明书。上半部分是风扇模块，下半部分则是移动电源模块，中间通过 Power Pin 接口组合在一起。风扇部分前面是导风格栅，里面可以看到涡轮式的扇叶，整体更接近小型高速风筒的设计。移动电源模块机身上还保留了 C 口，可以给自身充电，也可以给手机等设备供电。顶部就是酷派克特色的 Power Pin 接口，这也是它区别于普通的小风扇的核心啊。只用了一颗彩色的 LED 灯提示电量状态，充电看闪烁，放电看常亮，红色快闪则代表异常，逻辑比较简单。整机的大小一个手刚刚握好。移动电源部分宽度为53毫米，高度大概是105毫米，厚度为27毫米。风扇部分长度是72毫米，直径是44毫米，高度大约57毫米。两个组合在一起，高度大约是153毫米。整机重量308克，风扇部分重量84克，移动电源重量224克。这台 CP 模块风扇 Plus 风扇是上层功能，移动电源模块才是底层核心。接下来我们就直接进入测试啊。接下来我们来看它的规格与参数啊。首先是充电宝部分，产品名称 CP13 电能块，带 Power Pin 接口，型号是 BP01，额定容量5800毫安时，5伏2安的情况放出来的，这个我们后面做验证。电池种类锂离子电池，电池的能量额定值是 35.28 瓦时，输入功率最高是9伏3安27瓦，输出功率 Out2 也就是 Power Pin 接口输出是5伏5安25瓦功率。Type C 口输出最高功率是33瓦，多口输出5伏4安，也就是20瓦啊。中国制造，南京库克电子科技有限公司，3C 认证，循环5年，请勿靠近火源，循环锂电池标识，请勿扔下垃圾桶。3C 认证信息咱们放在屏幕上，有需要的可以截图。我们再看风扇模块下面的信息，它有2种输入电压，一种是5伏和9伏，分别是25瓦和27瓦。我们再来看这个充电宝部分，它所支持的快充协议的情况啊，还是一如既往酷派克精简的风格啊，就一个 PD 3.0 30瓦 PBS QC4， 然后一个基础协议 DCP PD 3.0 固定档位3个，最高12伏 2.5 安，然后 PBS 有5至11伏3安，还有一个小米的私有协议33瓦。这个酷派克 CP 风扇 Plus 它的外观、规格、协议我们都看完了，我们现在要验证的就是把它当做充电宝来使用的时候，它的兼容性是不是一如既往的延续酷派克好兼容性的风格啊。米家的手机肯定是不用说的，它支持米家私有协议的33瓦功率，我们后面直接把这个充电曲线给它采出来，大家一看就知道了啊。我们再来看一下华为和荣耀手机，酷派克是屏蔽掉万年的 SCP 协议的，对仅支持华为 SCP 的设备来说，这个是不友好的，但是这个是对的啊。荣耀手机直接显示超级快充，走的就是 PBS 33瓦的功率，其实功率可以走到23-24瓦，如今是 PBS 的时代啊， SCP 早就该被淘汰了。我们再来看蓝厂的设备，快充标识已经出来了，同样是走的 PBS 公版快充，起始功率24瓦左右。这一步是绿厂的设备，显示超级闪充，同样是开启的 PBS 快充。绿厂系列的手机如果是25年以前的设备的话，有可能不支持 PBS 的啊。这个起始功率25-26瓦。三星手机显示的是超级快充，因为现在三星的设备依赖的是5安的 PBS， 所以说它这个可以开启超级快充，对于三星用户在外面应急用也是没有问题的。我们现在做的就是对于这个充电宝部分，还是用5次充放电，
来测试它的转换效率。充电用酷派克的6号 Ultra 充电器给它充，仪表还是智翔的仪表。充放电数据都出来了啊！我们先来看它的充电，5次充电基本都是1小时50分钟左右就充满了。充电的时候，它的壳体温度最高是在46摄氏度。再来看它的放电情况，在12伏27瓦档位下，第一次关断是在9分钟的时候，壳体的温度大约是44.5摄氏度，总共分6次把电放完。换到9伏27瓦档位，第一次关断也是在9分钟时，这个时候壳体温度大约是43摄氏度，需要分7次才能把电放完，后面3次5伏放电就没有压力了。这个测试说明它具备快充输出能力，但高功率输出不是它的强项，它更适合应急补电、短时间快充，而不是长时间当做27瓦满载电源来用。最重要的转换效率方面，根据我5次完整的充放电循环数据，按充入电量到放出电量计算，5次实测平均下来是 79.5%， 官方额定的能量值是 35.28 瓦时，我们按照这个数值来换算，5次额定的效率平均约为 85.8%， 属于很不错的水平，但是不算特别亮眼啊。最后一次5伏2安放电测试，实际放出容量是6364毫安时，官方额定容量是5800毫安时，这个结果很优秀，我们放出来的容量高于标称564毫安时，所以这一轮测试下来，它的容量体质、转换效率都是站得住的，应急补电、短时间快充都是没有问题的。这台酷派克 CP 模块风扇 Plus 的重点是这个短风筒结构到底能不能把风打出去。接下来我们会测试各档位的风速、噪音表现，以及暴力档连续运行的续航，还有温升的情况。我们先来看一下它在运行的时候噪音的情况。我这个环境在我不说话的时候，它的噪音大约是40 dBA， 一般的使用都是距离30厘米左右。我们用这个距离来测试它的噪音情况。1档的噪音大约是51 dBA， 2档的噪音大约是63 dBA， 3档的噪音大约是67 dBA。 双击按键开启它的最大档，噪音大约是72 dBA。 我们现在测试它的风速的情况，这个测试我把风扇放在30厘米的位置，我们测2组数据，首先是10厘米啊。1档风速4米每秒，2档风速6.7米每秒，3档风速8.2米每秒，最大档风速11.5米每秒，这个风速相当于6级大风哦。这一组是相隔10厘米测出来的风速情况。1档风速2.7米每秒，2档风速4米每秒，3档风速5米每秒，最大档风速6.1米每秒。现在这个风扇最大档啊，我已经运行了大概40多分钟。壳体的温度大家看一下，我量出来是35摄氏度。续航测试我用的是暴力档，从满电到没电足足可以吹3个小时。刚才3次拉力测试平均下来是 14.7 接近15牛米的拉力，这个磁吸力也是很不错的。现在是绿灯常亮，我已经把这个充电宝又充满了啊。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自充曲线，这个自充时间从0到100大概是1小时50分钟左右啊，它的功率在25瓦左右，可以持续1小时14分钟，后面就逐渐的下降功率，直到充满电。给手机充电，我计划充2部手机，一部是米家的，2部手机的电池总容量大概是8600毫安时。这部小米手机充电已完成，我们来看充电曲线图，跟我们前面5次充放电是一样的啊。25瓦的功率只持续了9分钟，后面是12瓦到13瓦的功率，这个情况一直充到 95%， 然后转为5伏的基础功率进行涓流充电。这部小米手机是 7% 的电量开始充的啊，从 7% 充到 100%， 花了1个小时37分钟。现在这个充电宝是黄灯常亮的状态，应该还有 50% 左右的电吧。我们接着充这个苹果17，这部苹果手机充了55个电啊。我们来看一下充电曲线图，跟前面5次充放电循环和小米手机充电一样，9分钟的时候它会把功率降下来，降到14瓦左右，一直在充电，充了36分钟，给这个手机补了55个电。也就是说，这个充电宝在满电的情况下，应付一台7000毫安左右的手机是没有问题的。只是这个充电宝的策略
它主要的服务对象还是这个风扇。至于充电宝在外面应急用是没有任何问题的。接下来我们把它的充电宝部分的文波输出情况给测试出来。15瓦功率的时候，文波最高 15.5 毫伏，平均文波 12.3 毫伏左右。9伏3安27瓦功率，文波最高的时候是 19.3 毫伏，平均文波 16.2 毫伏左右。12伏 2.5安，也就是30瓦功率的时候，文波最高是 24.4 毫伏，平均文波21毫伏左右。到这里，这台酷莱科 CP 模块风扇 Plus 的测试篇我们就跑完了。这不是一台简单的小风扇，也不是一块单纯换壳的充电宝，而是一台把高速风扇、移动电源、快充输出、模块化接口组合在一起的复合型设备。风扇部分，它的风力确实够猛，短风筒结构也能把风集中的打出去，不是那种贴近出风口看着很强，离远一点就散掉的小风扇。连续强风运行下来，温升控制也很稳，说明它电机、驱动和供电模块之间，它们的配合没有明显的短板。移动电源部分，它的容量抵制是站得住的，低压放电、日常补电和应急快充都没有问题，真实给手机充电也能完成比较实用的补电任务，只不过是它的产品策略的原因，更适合出门在外的临时补电。文波表现是这轮测试里比较加分的地方，输出质量很干净，说明这块电能模块不是只做了功能堆叠，电源输出抵制还是认真做过的，延续了酷莱科一贯的风格啊。所以这期测试篇我们的结论就是，酷莱科 CP 模块风扇 Plus 风力够强，续航够长，容量不虚，输出干净，独有的 Power Pin 磁吸模块化玩法也很有辨识度。如果你需要一台能吹风、能应急快充、适合户外和通勤使用的多功能小设备，它是值得考虑入手的。测试为了了解，才是为真相，认真测载，客观输出。我是离火车仔，非常感谢各位兄弟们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，有你们的陪伴，才有我一直踩下去的动力。这期视频谢谢大家观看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